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白鸽子。今天星期天，我和先生去准备买2台空调和热水器。那我在等我们家先生的车，那差不多也快来了。那我今天还自己准备了饭。那柬埔寨这边呢，我吃不来他的东西，所以我一直是自己出门就是自己准备东西。那我们家先生来了，我准备上车了，出发了。好，那我们出发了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在柬埔寨这边还是要戴口罩的。那柬埔寨的疫情啊，控制得很好的。那我们现在在车子上是没戴口罩。那待会儿我们到了那边，我们就会要戴上口罩的。2020年真的是一个特殊的年。那想到这边啊，心里有点难受。快1年多没回家了。那之前呢，我们会6个月休假一次，能回家看看，爸爸妈妈还有孩子。那现在呢，由于疫情，那回去有点难，心里是蛮难受的。说到这个疫情的事情啊，心里特别难受。幸好我们是夫妻俩在这边。好了，我们到了，帮我们都弄好了，那还是蛮好的，都已经卫生也做了，那就等着装空调了。那正好刚刚我们在楼下遇到一个老乡，那他答应帮我们把空调直接发过来，那我们就省得去再去跑了买了。那这是厨房啊，这是一个小厨房，其实它是开放式的厨房，它厨房与客厅都是连着的。那这边是一个厨房，那厨房的柜子做的也是蛮不错的。那这边是一个窗户，那这个窗户这边呢，大概就放一张餐桌。那我买了一张餐桌，从国内发过来的，那大概是60公分宽，那1米长，所以这个餐桌呢就放在这个位置上。那这个位置上呢是放一张沙发，这个沙发呢我买了1.9米的沙发，1.9米长，那大概是1.2米宽，那放下来可以做一张单人床。那沙发的旁边呢，放沙发的旁边，这一个又是一个拐角。那这个拐角呢，我是订了一张图，这张图我订好了，那就是它是39宽，长那是76。那我这边嘛，我就也是定做了一张图。这边是阳台，外面的景色还是不错的。那这边呢，就是放洗衣机的位置。房子看好了，那还不错，蛮满意的。那我和我先生现在去售楼处把那个尾款交完，那房子就算验完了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边，喜欢我视频的朋友关注我，欢迎大家转发评论。